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雅珊，欢迎收看2月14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行政院长林全14号下晡来到新营视察国家图书馆南部分馆有定地，并且正式宣布国家图书馆南部分馆决定伫新营兴建，规划时间未当超过4档。对此，市长赖清德也表示，林全院长上任无到8个月，就已经为台南带来超过100亿的建设，所以市长也代表台南向伊说多谢。由行政院长林全、台南市长赖清德、教育部次长蔡清华以及台南在地民意代表共同齐下确定建，向前正式宣布国家图书馆南部分馆甲联合典藏中心确定要设立伫新营。14号下晡，行政院长林全亲身来到新营区文阁11个国家图书馆南部分馆。甲联合典藏中心预定地视察，听取简报，并且伫会中宣布这项好消息。阅读对一个社会来看，其实是非常重要的。这是社会，我们文化的累积、智慧的形成，以及我们的知识推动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来源。所以，我们看一个社会的进步的象征，其中我们国民的阅读其实非常重要的。那么刚才蔡市长也提到，教育部呢还没有在中南部有这样一个大的国立图书馆。我们希望借这次呢，我们把这个阅读的资源呢，我们做更好的一次分配。先我代表全体台南市市民，感谢院长再次来到台南，送给我们国家图书馆南部分馆以及国家联合典藏中心这一份大礼。也因为有这份大礼，我们企图想要打造台南成为书香城市的最后一块拼图，终于完成。新营文阁11个国家图书馆南部分馆甲联合典藏中心预定地，基地总面积5.71公顷，而且靠近国道1号交流道，甲代替新营车站，交通非常便利。未来除了将作为全国图书联合藏读中心，也阁有全国数位保存中心对全民开放。提供智慧化公共阅读服务，并且伫馆内设置儿童甲青少年创意阅读中心，成为一座亲近民众的国家级公共图书馆。这项建设预计将伫4档内完工，完工了将会大大提升新营地区的阅读人口。电视新闻张伟忠、郭博义采访报道。君王西主会为了照顾台南市弱势长者，特别甲社会局协力提供20万善款作为居家服务的经费。14号即天伫市府举办捐款仪式，并由社会局长刘淑慧致敬感谢状，要来感谢君王西主会为弱势长者的付出。根据热心公益国际西主会全世界会员总数高达140万人，分别伫全球210个国家提供服务。但因因对着高龄人口快速成长，长辈照顾需求一天一天增加，相当有感触。所以担市君王、第一、春晖以及卢义等西主会共同号召西兄西姊，募集了善款20万，要来捐赠予社会局。这位弱势长辈居家服务经费。这一次呢，我们关注到咱西主会加这个联合服务呢，非常的契合就是咱要推动的这个长照2.0，因为咱即马就是这个老人家这个比率愈来愈悬，愈来愈侪这个囡仔数样样要甲这个老大人，拢差不多要这个愈来愈接近所以。感谢咱，听讲是咱陈会长去注意到这个讯息所以要甲这个社会服务要来做你这个面向内底我嘛要感谢阮所有的师兄甲阮的友会甲阮的主席的共同来捐做赞助，互今仔这个捐献的仪式、捐献的款项
很快而且很顺利的就能够筹备到而且我甲我这个动机稍微甲大家介绍一下啦因为阮师主会是以服务甲友谊为重心啦，尤其社会上若有需要的所在，一定有阮师兄师友的脚热，甲伊的爱心，甲伊的脑干，这是阮师主会最重要的精神啦或者小局已经委托27间民间单位共同办理单次居家照顾服务，提供适量的长辈身体照顾、加陪伴注意、家属服务等等。这摆国际狮子会观看叫做咱市就是长辈居家照护，要互人感受到社会温暖。小局嘛期待未来有更较侪企业响应照顾就是行列。电新闻张伟忠、郭博义采访报道。嘉南药理大学为了提升校园运动风气，同时增加棒球队实战经验，今年继续举办加油杯棒球邀请赛。除了国内的大学球队，又邀请中国大陆天津雄狮队做回比赛，增加两岸的运动交流。加油杯棒球邀请赛今年已经举办到第5档，今年总共14场的比赛，由嘉南药理大学、开南大学、嘉义大学、台湾体育大学以及中国大陆天津雄狮队互相竞争，磨练技术，也培养情谊。今日举办开幕仪式，嘉南药理大学校长真欢喜欢迎大家来台南比赛。是不是每年能够邀请大家来？因为这边前几天算是寒流，但是其实也不是很冷那今天这个气候又是特别的温暖，特别舒服。我们很高兴各位能够来参加。那么大家在这里切磋交流，希望我们能够发扬这个棒球运动。今天就开幕典礼那等于是就是今年呢，我们邀请到的队伍有大陆的天津雄狮队那接下来就是开南大学，国内的开南大学、台湾体育大学，还有嘉义大学还有我们自己就是嘉南药理大学的棒球队来参加这次的一个邀请赛。今年迈入第5届那以往年都举办得非常的成功个人希望说能够把这个比赛一直延续下去每年举办来培养更多的棒球优秀人才。开幕仪式伫咧充满太阳、充满热度的球场上，由林德区长郭宏仁担任投手，校长担任打击手的监控之下，顺利开出一个水开的球，正式开启比赛序幕。也欢迎热爱棒球的好朋友会当前往嘉南药理大学球场欣赏。台北新闻网之后采访报道。2006地震满1周年，当初被损害的校舍保强工程搁咧持续进行当中。李下生的心理创伤，也透过学校老师的陪伴，重新回归正常生活。今仔日的全地报道，就要带大家来看市府教育局安怎伫地震过后，帮助学校打造一个更较安全的校园环境。这是工人伫学校无用修补条啊，伫经过2月6号地震了后的1年，校舍补强的工程持续的进行当中。因为这个大地震是予台南受到真大影响，其中也包括学校。台南市政府教育局就统计，需要拆除重建的有28间学校、43栋校舍，伊需要内进补强的高达159栋。当然，对于就是需要立即拆除的部分，也就是说它是受损严重，然后呢它也没有在使用上的这个需求这个部分呢，我们是尽速的做这个拆除的动作哈。那如果说可以进行复建工程的这个部分呢，我们就有就是提报到行政院哈来做这个整体的校舍的这个复原的部分。
针对有马上危险性的校园建筑物，拆除是第一要紧。亲像是画面上这块白地，原本是育济国中的专科大楼。虽然地震的时阵无倒落来，但是结构受到严重破坏，只会当拆除重建。国际赛主会台南总会主动利用，要伫那求着的所在，搁起一栋全新的大楼。工程预计需要1档的时间，107年正式启用。专科大楼当初受损的时候，其实就是它的柱子严重毁损，在24根柱子里面，绝大部分都有损毁的情形。而且就是裂缝，其实都已经超过要拆除重建的那个标准。去年的12月9号，我们已经进行动土典礼。动土典礼完之后，然后我们后面就是剩下一些行政程序的部分完成之后，我们就会立刻开始就是动工兴建。甲药济国中比起来，药济国小的校舍受损程度无介大，但是条仔上被开的分裂犹原清楚看会到。校园内底的中校楼、信义楼、甲和平楼，全部拢却列伫内政部强的名单当中。依照工程进度，预计106年7月底如期完工。那包括在中校楼这个部分，那它使用的就是我们在增加柱子的数量，还有呢就是帮柱子加上翅膀。还有就是还有3种，就是另外一个就是把柱子整个变扩大，对，就扩柱的部分，那来增加结构体本身的支撑度。但是这么侪校舍爱修复，教室无够是第一问题。药济国小向外口找找资源，组织提供的组合教室成为临时的替代方案。当初考量在规划的时候，会发现如果说和平楼这边校舍在施工的时候，那原有的班级啊，里面师生的安全跟它空间的一些配置，那所以我们就是向实际这边接洽，像希望他们能够提供给我们这个临时组合教室，然后来补足我们原有教室空间的不足。互人真困扰的施工者，难免影响到上课，但受破坏才有建设。药济国小以正向的思考教育学生。希望和学生在校舍修复过程中也会当有所成长。这是刚好说这一年里面呢，我们是一个机会教育哈，让在这样的环境里面，因为本来就受灾嘛哈，受灾户的话，我们就是要受灾户要如何走出来啊，就靠的就是我们的心理层面上哈，如何去帮忙。那经过这一年的话，我们也是可以融入在课程里面，让学生感受到说，虽然外面我们过得不是很顺利。但是我们可以期待这个建设完毕以后，就是会越来越好。各种镜头转回伫2月6号地当中，伤亡上严重的营矿区。临近维权大路的昆山国小，校园内底围着封锁线，条仔却画上大大的红色圆圈啊！好佳在法国山基金会是发挥因的善心，协助学校在后重建。对我们帮助最大的就是法鼓山基金会，他们在整理打扫过程中，发现我们学校受损严重，后来他们就也知道我们学校就已经有耐震补强的需求，所以他们就把他们的经费挹注进来，总共提供了我们3300多万的经费。经过公正的考验，也让政府更加重视校舍安全性。台南市政府教育局承诺，要在3年内打造一个更加安全的校园环境。就是说，我们现在已经得到中央的这个挹注哈，所以不管是在补强工程，或者是在这个拆除重建工程这个部分呢，我们会积极的来落实。我们希望呢，在这个3年内哈，能够呢让台南市所有的校舍呢，打造成一个安全无虞的这个校舍。重建校舍有时间表，但是学生的心理创伤可能就要需要长久的时间。教育局启动辅导咨商中心，针对每一位在地震中受到影响的学生，个案管理、个别的辅导。就这些孩子来讲，其实我们是要做长远的观察，因为灾害后的这个心理的创伤哈，它有时候呢是也许没有立即显现，好，或者说经过辅导咨商之后，它会比较稳定一些，但是呢，它留在心理上面的阴影还是存在的，好，所以我们对于这些孩子，我们是做这个持续的关怀跟辅导。为了协助学生走出创伤，昆山国小是借由游戏治疗的方式，譬如讲这个厝的模型，互经过2月6号地震有心理创伤的囡仔，会当讲出心内的惊吓。
啊，那例如说有孩子就会在里面摆出来之后，然后就会摇放那个房子，跟我说他就是地震那一天来了，然后你就会看到里面什么倒了，甚至他会说妈妈那时候怎么样，倒在哪里，他们家的狗怎么样了。所以透过这个方式，游戏治疗的一个表达，其实他就可以去说出他心里的恐惧，跟他对那一天的想法。甲大人相会无共款，小朋友有真好的自我护原能力。地震过后一年，真侪囡仔拢一定回到正常生活，袂阁主动提起地震。其实大部分孩子都有自我复原的能力啦，再加上一些引导、跟陪伴、跟支持。那大概在上学期，就是微冠发生事情后那一个学期过后，其实大概大部分的小朋友都已经回到正轨。对，那未来呢？我们觉得，现在我们学校要做的，其实就是我们没有说要把这件事情忘记。而是把这件事情的伤痛跟一种纪念化成一种力量，然后迎向未来这样子。除了老师伫第一线会关心受灾户学生，台南市政府教育局嘛会一直提供各种的资源，期待这些学生伫未来的学习之路行甲更加顺利。那其实我们也针对这些个案的小朋友有依照他们的这个目前我们所咨商了解的这个程度呢，有稍微做一下这个用不同的方法给予协助那这件工作我们也会持续来做，我相信这个是需要长时间来做让他们呢在心理上呢能够更安定然后也可以更乐观更正向的来面对呢未来的这个学习。2月6号地震满1周年，台南市政府教育局无停下脚步，作为每一间学校上坚强的后盾，持续帮助伫地震中受伤的学校甲学生重建安全甲希望。马上登来新闻现场。药物成瘾会使大脑神经传导物质分泌异常，结果脑内的小兵成天只想着吃药，不想好好工作，身体思考都罢工，行为不受控制，还会有耐药性戒断症状可引。被查获前主动寻求协助的病人不必担心法律刑责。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新历10外档的表演艺术团队铁基路边创作体，累计到今已经有超过200场的演出。所来伫2月16号到19号的新作品《造飞机》，伫表演结束以后，该团也将宣布伫台南地区无限期休困，要进行后一阶段的创作里程。台南在地表演艺术团队铁基路边创作体这次推出新作品《造飞机》，融合空难的故事，描写人的梦想甲希望。最特别的是，这次不但甲中国大陆的编剧合作，佮找来家第四女主舞团、美登风剧团家己演出，并且由昆山科技大学公共关系甲广告系毕业生配合行销，透过各种的跨界合作来增加创作力量。整个作品就有点像是一种自我救赎般的。如果在你遇到灾难的过后，你如何拥有更好的勇气，跟带着更好的希望去过每一个明天？那也因为在灾难这样子的课题之下的考虑，所以选择用空难的这样子的方式来做演出的创作。因为空难它也是一个非常非常巨大的灾难。那在灾难过后，如何重拾生存目标，如何重拾生存动机，如何带有更大的希望去进行
接下来要面对的人生，以及接下来面对的每一个日子，这是这个作品里面最想要讲的东西。离地即摆2月16號到19號連續4天嘅演出以後，鐵基路邊創作體將進行下一階段嘅創作里程，全國伫台南地區開始無限期休困，所以民眾絕對愛把握最後嘅機會，購票入場欣賞。但是民眾上林根採訪報道。為着互來住酒店的人客買當感受藝術氛圍，台南精英酒店特別請來創作奇美博物館原定雕塑的藝術大師楊明忠，規劃一系列合作藝術去旅行的展覽，嘛互旅客會當近距離欣賞大師級的作品。優美的女性雕塑，將少女的舞蹈姿態更加美妙動人，也閣有儕楊明忠大師所畫台南七股潮間帶生態，吸引儕民眾停下腳步，用目睭去欣賞，嘛用心去感受精英酒店伫咧公共空間所布置迷人的藝術氣氛。我一直觉得，跟台南这个资源有关联的有很多很棒的艺术家。如果我每一次可以有个主题，找这位艺术家本身，然后把他的作品，我们打破原来艺廊或者是展场的模式，让这个作品可以跟一些设计的空间做结合的话，那可以给一些客人来到这个空间会有一些惊喜。那么因缘际会认识了杨老师。OK， 所以我们就这样子，有一些想法，然后就跨界来做这样的一个合作。OK， 所以接下来这1年里面呢，我们都会是以杨老师的作品，有油画也有雕塑的作品，会跟我们的这个设计做结合。那希望来到精英的客人的话，你到不同的角落就会有发现不同的惊喜。今年嘛，拄好是雕塑大师杨明忠60岁重要的一档。所以会当互家己的艺术品突破放伫咧艺廊的限制，旅游到精英酒店，对伊来讲嘛是全新的体验。然后今年也很巧，刚好是我60岁的生日哈，所以我就很愿意，刚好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哈，所以我就很用力的来准备这个展览。然后这个展览，因为以往大部分我的作品都是比较。在文化中心啊，或者说在画廊，或者甚至在我的工作室展出，然后从来没有在饭店里面出现过，所以我把它定调为艺术去旅行，就好像，因为我从95年开始就一段时间住在加拿大哈，那经常在世界各地旅游，所以有很多作品其实都是在旅游中。发现的美好，然后在旅游中完成，所以这个主题也很适合在饭店里面出现。难得会当一届欣赏到杨明忠大师这么侪作品，也欢迎民众到精英酒店感受满满的艺术气氛。台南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面对高龄化社会，政府推出长照2.0来应用，并且混做 ABC 3级来规划。对此，台南病院也成为示范计划的B级单位，更是大台南第1间参与长照2.0的病院。卫生福利部台南病院配合政府长照2.0计划，加入台南市东区长照示范计划，成为B级的长照复合型服务中心。并且伫上午正式挂牌。未来除了配合B级的台南市家庭关怀协会，也甲4级的社区关怀据点、养护中心、护理之家、社区立托站合作，积极建立社区关怀民众健康，提早做准备。台湾的长照据点，不管是从上到 A， 或者是向旁边到 C， 要连成一个国家成功的网络，让台南市呢成为一个模范的示范地方。所以今仔欢迎大家来，因为这他们每一个人都息息相关，因为大家拢有可能有一天拢会老，希望咱老的时候呢，有人会当伫就近呢，伫厝里甲咱照顾，伫咱的社区会当甲咱照顾，甚至呢，知影要哪去就医，要哪去预防疾病，甚至治疗疾病，恢复健康，这就是咱整个长照迄个。但是要有一个耐心，要有做者人力的投入，甚至有社会的关怀面，加这资源。所以呢，我想呢，这是一个好的开始。
第二病院的服务项目包括有居家的医疗、护理、复健以及出院的准备服务、长照机构服务等等。未来有加增加居家物理治疗师、甲社工师等等专业人力，提供为病人体检、预防一直到后续的居家安宁服务，和医疗照护会当延续落去。台新闻掌上郭博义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天气是好天，有时多云，温度14度到23度，落落雨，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6级，上大阵风8级。感谢你收看2月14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雅珊，咱再会。